大家好，我是大为。最近咳嗽的人啊特别的多，这个能理解啊，冬天到了嘛，各种各样的一些小病小毒啊就开始出来作祟了。那有很多朋友啊，他这个一下子过去了以后呢，这咳嗽啊一直持续的，甚至半个月，甚至2、3个月的都有啊。那有很多朋友不仅是自己炖梨子吃，然后呢自己看着各种各样的方法，但是最终啊得不到一个满意的结果。所以今天呢，咱们就着我们的一个喉咙啊，给大家讲一些小方法。咱们所有家人朋友们啊，记住了，如果你的咳嗽啊经常咳，总是感觉这个里面啊嗓子里面发痒，有一些东西啊想出它出不来，怎么办？你记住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叫做天突。天突这个地方非常的重要，咱们的天突在哪里呢？你看，我把这扣子解开给大家看一下啊，脖子往上扬起来，从上往下走。中间这个位置啊，它是一个小凹槽，这个地方呢就叫做天突。天突这个地方特别厉害，它不仅是管着我们的肺大宝，同时呢，我们的支气管也是它的管辖范围之内。有很多朋友啊，他说老师我总是上不来啊，有点喘，这个气上不来，总是咳，怎么办呢？你就找到这个天突，不要这么转啊，一定记住不要这么转。咱们这个天突这里应该怎么做？你用手啊，你看把它戳进去啊，戳进去以后，然后往外抠。咱们就这样去做上30下到50下，手呢一定是这么戳进去往外抠，它里面呢是一个小平台。所有的朋友们记住了，天突这里啊，它虽然很多人能找得到，但是你方法用的不对，你做起来的感觉就完全的不一样。咱们就把这个手戳进去以后，慢慢的往外这么去扒拉啊，去做上一会儿，你会发现不一样。一会儿你会发现我们里面的一些小谭同学啊，一些原来出不来的地方，慢慢的就出来了。而且有很多人做完以后，你吸一口气，哎呀，这感觉真的是特别的顺畅。所有的朋友们，咱们把这个动作去做一做，感受一下。这个地方，一会儿我再教给大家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如果你真的是非常厉害，半个月、1个月都不见特别明显的好转的话，你用咱们这个方法啊。所有的朋友们，这个地方咱们去抠一抠。把它抠完了以后，然后呢，我们很多朋友说，老师我刚开始做有点哎呦呦，有点感觉到疼，这是很正常的，因为我们在这儿不好的都聚在这儿，你一定要让它松开来。然后我们做完以后呢，不着急啊，把头稍微昂一些，然后吸一口气，把气吸满，你感受一下这个气啊进去以后会感觉到非常的顺。这就对了啊！你一定要做完以后有一种顺畅的感觉。那么如果此时你感觉里面啊有一些不好的，它慢慢的就上来了，一会儿你就会感觉到咳嗽的时候会带着一些痰啊，带着一些不好的东西，这就是我们讲的排浊法。那么在这里呢，再给大家分享一个以前老祖宗流传下来的小方法啊，也是在天突上。就咱们有很多人的这个位置啊特别不好，咱们怎么办呢？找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黄豆啊，像我手上拿着这个小黄豆。黄豆点睛啊，把这个地方呢往我们的天突这里一放，把黄豆放进去以后，然后呢我们去贴上一个创口贴，创口贴一定要竖着贴，竖着这么把创口贴贴上，然后呢横着你再贴一个，形成一个十字交叉形，中间呢就放着一个小黄豆，就这么放着就行。如果呢你有像我这样的专用的这个小贴纸啊，你直接用专用的小贴纸贴上去就行了，不要动它，保持8个小时到12个小时把它撕下来，然后呢，过第2天再继续贴，然后贴8个小时、12个小时再把它撕下来啊，你贴个3天到4天左右，你会发现慢慢的你的嗓子里面不断的会有一些不好的东西出来，这些东西出来了以后，慢慢里面干净的，哎，整个嗓子里面啊就特别的清爽。这2个方法啊，它并不冲突，我们完全可以先转啊，每天去转，转完了以后去贴上8个小时，撕掉。如此重复啊，3到7天左右。好了，今天这个方法就分享给大家，希望咱们今天讲的内容啊，能真正的帮助更多的人。如果你感觉这个方法好的话，请一定要记得把咱们的视频啊收藏下来，同时转发给更多有需要的朋友和家人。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现在已经立夏了。夏天的时候要对谁好呢？就是我们的心啊。夏天啊，当养心，养心啊就是养自己的命。朋友们记好了。心大宝不好的人，他有几个特点。第一个是什么？就是晚上睡不着觉，每天晚上啊翻来覆去，整个人啊特别燥得慌，盖着被子啊嫌热，被单一掀开来又嫌冷。有的朋友这个汗啊是止不住的往下流，
整个觉啊变得非常的浅，夜长梦多。第二个呢，就是你的心大宝，它是一个火山口啊。咱们在这每天蹦跶的时候，就是把这个气啊开始往前去推进。如果心大宝都没力量了，你这个气还有吗？人无气则亡。它没有气了以后，推不动这个红色的水流，你就会感觉到特别的累。每天浑身上下不仅的累，还发紧，整个后背啊如同压着一座大山。第三个就是我们的身上会变得特别的怕冷，别人夏天早早的穿上短袖子的，你还在穿着2件衣服甚至3件衣服，就感觉浑身上下就冷得不行。用手摸一摸你自己怕冷的地方，你看一看是不是里面全是那种小的疙疙瘩瘩的东西。朋友们，心大宝这儿一定要注意，我们很多人都是在揪着的时候绞着的时候没有办法了，结果都是架上了小架子。有的人花了数十万，有的人终身都要吃小片片，甚至有的人这里给嘎了一刀。所有家人朋友们记好了，心大宝这儿你不养它，它就不养你。每年到夏天的时候，你要想过得好，你要想让它开心，我给你推荐一个好的方法。我的师娘在78岁的时候遭了一个劫难，就是在这儿整日的出问题。每天晚上夜不能寐，而且你一摸他的手，上面几乎上感不到他的跳动，整个人身上啊怕冷，上下楼的时候这个腿啊发软没有劲，有的时候啊他只要一动，马上就像打鼓一样咚咚咚跳个不停。就这个样子，我师傅急坏了，把他送到他徒弟这儿。他的徒弟啊在当地非常权威，进过去了以后一看，发现里面出现了一些小问题。当时啊他徒弟说不行的话进去以后再继续观察，如果不行可能要嘎一下。当时我师傅没有同意，他托人再托人找到了一种小草。这种小草就是传说中在深山里面阴阳交汇之地才能长出来的小草。大家知道叫什么吗？这个小草叫做回心草。这个小草啊在云南可是出了名的好草，好的宝贝。那么深山里面的一些人对它是多多少少有些了解，而且有很多人在家里面只要有着就把它供奉起来了，当成至宝，因为它能保理啊。回心草的又名叫做阎王一支笔，也被称之为叫做7日反阳草。相传很早之前有个老妇人啊，她在这儿就整日不行，然后慢慢的人躺着快不行了，所有的大夫过来都没有办法。这个时候来了一位高人，这位高人啊指点了迷津，说你只要到深山里面去找到一株小草，你要能采到这个，你的阿娘就能有救。他儿子啊非常孝顺，听了高人讲的话以后，就策马奔腾跑到深山里面，结果啊马不停蹄，终于把小草采到带回来了。带回来以后呢，煎水给他的阿娘喝，第1天没有反应，第2天没有反应，村子里面的人啊都在看笑话，说你被骗了。结果第7天的时候，他阿娘颤颤巍巍的站起来了，村子里面的人又说回光返照。结果呢，阿娘不仅是嘴唇上一开始是白的，慢慢变红润的，里面整个人啊干起活来比同村的人有劲得多。这一下子回心草的名声大振，少年郎终于见到了这个小草的力量，从此以后立志学医，悬壶济世。他是谁呀？就是李时珍。他走遍大江南北，写了《本草纲目》，打开里面一看，回心草上面赫然写着世间虽无后悔药，但人间却有回心草。这就是回心草的由来。这个小草非常的难找，而且呢它长在云南深处的哀牢山里面，不是一般人可以进去的。当地很多人他有这个执照，他进去了以后把这个小草带出来以后啊，它的卖价都非常的高。咱们很多朋友没有见过回心草，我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我手里面拿着这个呢，就是回心草。我们师门当中啊把它称之为叫做珍品，大家可以仔细的看一看，这个小草泡在水里就是这样啊，它长得呢就和刚采下来一模一样，见到水马上就开花。这种小草极为难得，咱们只要每天能够品上3杯，就是你喝上3杯，你会发现这个上面的所有的问题，什么火苗大呀，晚上翻来覆去啊，每天沉啊重啊，包括冷啊，你会发现通通的它慢慢悄悄的它溜走了，它不来找你麻烦了。因为这个回心草正如它的名字一样，回心啊，它能让里面逐渐的强大起来，变得更加的强壮，让这个火山变得更加的有力量，更加的
成一个像发动机一样的引领你全身的小红色的水开始慢慢的流淌起来。它只要好了，咱自个儿就好了。这个回心草啊，咱们今天把它放在了下方的橱窗当中，就是用来回馈咱们直播间的每一位老观众。所有的朋友们，这个回心草在橱窗当中，咱们今天给到大家的价格99 4罐啊，1罐回心草记好了，能喝1个月。我们取里面的5朵往水里一放，一冲泡，直接喝就行了。如果说有的小草就像我们这样，它是连根采的，如果你感觉到怕脏，那你就拿热水先给它洗一下，再泡就可以了。这个回心草一打开一闻，就是深山里面的味道，全是原始森林的味道。大家看是什么样？就是我们现在每天自己在喝的，就是这样的啊！一打开一闻，深山里面的味道，有点腥，但是好的东西，咱们用它，如果可以的话，再放一块大枣往里面一泡，用开水一泡，特别的棒。好了，这就是咱们大伟啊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方法。所有的家人朋友们，把这个方法学会。我是大伟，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前2天刚出门啊，看见隔壁的邻居张大哥就坐在轮椅上，家里面人在推着。他才不到60岁的年纪啊，已经半边能动，半边不能动。当时和他简单的聊了几句，发现他的状态啊非常的差，就没有多说了。今天呢，咱们特地做一个视频来给大家好好的讲一下，为什么我们很多人在50到70之间很容易被梗字找上门啊。我们里面啊都有一条红色的管道，这条管道每个人都有，但是呢你会发现在年轻的时候啊，它非常的软，而且非常具有韧性。但随着时间变长以后，这个管道啊逐渐的它就丧失了原有的这个强度，变得慢慢的硬化，而且呢越来越窄，里面呢会堆积着很多坏蛋。比如说慢慢的它会在这儿形成一个小小的块，你的通行的距离越来越小，直到慢慢的这个块越长越大，越长越大，逐渐的把整个管道堵了起来。当这个管道已经开始堵车了，那么如果说这个水流非常之巨大，把它一冲，这个东西给冲跑了，冲跑以后冲到这儿就是3分钟的时间，到这儿就半边能动，半边不能动。大家都知道吗？我们管道啊是目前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古语有云啊，筋长1寸，寿长10年。何为筋长1寸？讲的就是这个管道。它如果变得非常的柔软，并且里面的通行状态非常的好的话，那么我们很多问题啊都遇不到。现在所有朋友们遇到的这个3个高啊，小糖糖、小丫丫、小指指，包括我们很多朋友啊手上不通的，动不动就感觉到木木的、胀胀的，其实都和这个管道有很大的关系。那么我们如果管道堵车了，我们怎么能知道呢？我们也没有透视眼，我们也看不到里面的状态。即便现在最先进的仪器也只能给你查一个大概，它不能精确的告诉你哪儿堵车了，哪儿正在形成这个小石头，哪儿这个小石头站不稳了，即将被冲过来，没有人告诉你，它都是突然性的。所以呢，我们就更要重视以下几点，这几点我讲给大家听，大家一定要重视起来。第一个地方是什么呢？当你的管道开始堵车的时候啊，不开心的时候，你会没有劲。这个没有劲的表现啊，就感觉到浑身上下，就是你睡它也缓不过来，每天拍拍打打还是感觉到特别的累，身上啊就像压着一座大山。这种没有劲的感觉一定要注意。第二个，你要去观察，观察哪呢？我们观察2个地方。第一个地方呢，就是我们的舌头啊，舌头底下，你看一下是不是有2根大绳子越来越粗，越来越黑，包括我们的舌头抬起来以后，底下是不是像一片一片紫色的云朵一样？这就是告诉你里面已经堵车了啊！这个只要一堵车，那么里面的状态是非常不好的，随时都有可能发生。还有一个是哪呢？就是你们要看你的指甲，包括我们的脚指甲、手指甲，有没有发现这个小月亮越来越小，上面的指甲越来越白，越来越没有红色的水？那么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了。因为当我们堵车以后，它是不是一个地方堵车，包括我们的红色的水会变得特别的粘稠，怎么转它也转不动，时间一长，每天头上面就会感觉到晕晕沉沉的，特别的累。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所有的朋友们，你们要注意观察。咱们的朋友啊，一般在60多、70多的时候，你要看了有没有脸上、手上
莫名其妙长起了这个小块块、小点点，包括不规则的形态，一长就一块，或者像紫色的闪电一样弯弯绕绕的，就在手背啊、肘窝啊、脚窝这儿。摸摸自己的脖子，莫名其妙的多了一排小米粒，不疼不痒，没有任何的感觉。但是这个都是在告诉你，里面需要大幅度的给它清理一下。我们家里面的油烟机，大家都知道，每天都要抽油烟的。但是你会发现，你经常去用它，刚买来的时候好用，用个1年，用个2年，它里面的管道积累的越来越多，好用吗？你就会发现，大量的油烟抽的就没有那么好了。就是因为里面已经堵车了，影响到里面的运作。所以呢，我们会定期的清理这个油烟机，而我们自个儿也是一样的。但是这么重要的地方，很多人把它忽视了。怎么去做呢？我师傅的方法我分享给大家。我师傅今年93岁了，每次去大房子里面，很多的人就说啊，说你的状态真好啊，老爷子就像70多一样。为什么能做到这样？就是一样东西，一样宝贝。大家记好了。道家把它称之为叫做仙人余粮，药王孙思邈给他写的这个名字叫做扶松针集，没错，它就是松针。松针作为道家3大宝贝之一，里面含有大量好的东西。古人云啊，服数月可度凶年，而服数年登顶百寿。所有的朋友们，这就是松针。现在已经有很多的国家把这个松针提炼成油，他们的一些人啊就吃这个松针油，而吃这个松针油以后啊，你真的会感觉到特别的快，很快就能感觉到里面开始转起来以后，这些管管道道开始通车了以后，你会发现真的是不一样的。今天我把这个松针油啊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所有朋友们，这就是我师傅啊吃了8年的松针油。大家看我手上的松针油，不仅我师傅啊吃了8年多，很多的老人啊都在去吃。这个松针油已经帮助了很多人把一些完全堵车的不好的一些马路给它打开了。这个松针油啊，可能很多朋友啊没有看过，近距离的看一下。你要知道，我们手里面拿着一个什么呢？拿着一个泡沫啊。如果想把这个泡沫在泥土当中给它掩埋处理，给它降解掉，需要多久呢？需要几十年的时间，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这个东西你吃下去以后啊，所有的家人朋友们，你们自个儿感受一下。我们用完了以后呢，也不用浪费。你看，有的时候给它拿出来以后，涂抹都非常的好。松针油啊，它非常的难得，为什么呢？因为它需要大量的松针开始凝练，把它提炼出来。这个技术啊，以前我们自己啊是没有的，我们大量的松针只能对外出口，人家进口的发达国家用的比较多。但是现在咱们自个儿有这个技术了。我们的松树品种是整个世界当中啊非常多的，占有全84%都是我们国家的松针。所以呢，松针品种当中非常好的是什么呢？叫做马尾松。马尾松呢，它就是长得像马的尾巴一样。我们师门当中专门用马尾松提炼的油，这就是马尾松做成的松针油。那在外面啊，简直是不敢想象的。这个松针油啊，我们为了把它的纯度变高，已经用了大量的先进的提炼技术，北京的一些团队都参与到进去。所以呢，我们做的纯度是95%的纯度。这你在外面去看，可能想都不敢想。这瓶松针油啊，能吃1个月，里面有60克。我们正常呢，每年不用天天吃，就吃一个3个月到4个月左右，一般是一个周期。所以呢，你记住了，服数月可度凶年，它这一年啊没有事儿，服数年登顶百岁。这个就是老祖宗给咱们留下来的，然后我们结合现在的技术，把它充分的发挥出来，这就是松针油。我们有太多粉丝啊，吃完了以后，他自己转得快了以后，里面红色的水转得快了以后，他终于知道了这个好的感觉究竟是什么样的。有的朋友啊，小鸭子、小糖子，还有小指指，全部开始慢慢的往下走了以后，他知道了，说这个东西啊真好。大家一定要记住啊，你千万别等到后面，就你别拖，你拖到后面以后，你说老师我都躺在这儿了，我半边能动，我每天就单手刷手机，另外半边都让人照顾，甚至有的朋友在这儿3分钟那个了，是不是？你在这个时候就没有意思了。所以我们现在一定要是什么呢？自己啊是最重要的，每年都要去做，每年要把它做好。所有朋友们，这个松针油很多朋友问啊，贵不贵？你记好了，在外面确实比较贵，300多、400多。我们这个松针油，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品质啊，可以看一下品质。这个是我们师门当中的宝贝，被称之为叫什么上品。这个松针油今天放在我们的
视频当中，就是给我们的新老粉丝朋友们带来福利啊！我们158，我们直接上3瓶，就在我们下方的橱窗当中，大家自己点进去获取，在外面你想都不敢想，今天我们直接上，所以你们点进去直接获取就行了。今天呢，我们就把这么好的内容就放在这儿，大家去收到了以后记好了，每天早上1颗，晚上1颗，1瓶能吃1个月，咱们一下吃3瓶，不要停，中间不要停。吃完了以后，吃完1瓶，你自己感受一下，然后接着去吃，把这3个月吃满，你会回来感谢我的。好了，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分享到这儿了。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你是不是感觉自己的肾大宝的力量越来越弱，2块大电池的电量都快见底了？那么今天呢，我来分享给大家一个道家的好动作。这个动作不仅仅可以快速的把你的肾大宝的劲开始往上去冲，而且呢，你们只要按照咱们今天讲的这一套方法做完以后，你会发现短短不到1个月，重新就能让里面的能量变足，这个电量变满。那么这个动作是什么呢？咱们边说动作边讲内容。首先你一定要记住，我们的5个手指对应着5行，那么小拇指属水，直接对着我们的肾大宝同学，它是一个联络圆，所以在道家有个动作叫固肾鼎，小拇指把它勾住，勾在我们的手上，勾好了以后紧紧的握拳，把手握得越紧越好，就仿佛你攥着2个先天之本，就攥在手里面，像挤牙膏一样，它这里只要一握，里面就能感受得到，唰唰的就往上冲。所有的家人朋友们，你把手握拳放在我们的胸口保持10秒钟。道家说先固肾鼎，后固筋沟这个动作它是一套的，固完10秒钟，你们能用多大的劲用多大劲。10秒钟以后，来大拇指抬起来，抬起你的大拇指，然后开始慢慢的把我们的手你看转过来，转过来以后，大家看好你把你的手肘开始往上抬，高高的抬起。手肘抬得越高，小拇指的压力就越大，这就叫固筋沟我们先固肾鼎，而后固筋沟，保持10秒钟。你一定要给我们的小拇指足够的刺激，这样的话呢，我们的肾大宝同学才能把他的能量毫无保留的释放出来。大家记好了肾大宝同学不好，我们有几个地方一定要注意。哪几个地方呢？一个就是你要看你的小草头上小草是不是越来越白。因为肾大宝它主髓这个髓是什么？一是在发，其华在发。如果小草变得特别的白，从中间从两侧都出来了，就一定要注意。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你这个髓它往里面走，时间越长，你的里面头脑就感觉不够用，不如年轻的时候，而且感觉到退得特别快，出个门这个忘记带，那个忘记带，讲话的时候口齿开始表达不清楚，这都是要找谁？找你的先天的这个大宝库，它就像一个存钱罐一样，你不能光知道用它，咱还要往里面去存。还有一个地方大家看好你的耳朵这儿如果总是嗡嗡的响，响的声音没完没了，动不动就响，你怎么找它都没有用，还是回到我们2个大宝贝，这2个宝库，你给它的油，给它的电量，给它提上去了，它只要过了那个预警线，它就不会响了。所以呢，有几个地方大家可以看一下，一个是什么？眼睛这下面黑黑的小袋子，怎么样睡觉，怎么样睡10个小时、8个小时，它还是一直在这儿。慢慢的到后面以后，嘴唇这儿一圈也有了，都是一条黑黑的线，这就是我们肾大宝同学在向你诉苦。那么很多朋友都熟知一点就是我的腿今天哎呦呦上楼没劲，这腿上酸，到了夏天马上天热了还是感觉到冷，后面的腰也感觉到直不起来，特别的累，每天特别的乏重。你看一下有些人80、90多往这一站，像个松一样，讲话的时候有劲，这就是我们2个大宝库主骨纳气。它这个里面的精华不足了，你整个人就会软，像泄了气的皮球一样，没有劲它支撑不起来这个骨。更何况还有很多朋友半夜3更总起来去往厕所跑，我们的国和医把它称之为叫5更泻，他喝一点水就往下泻，喝一点水就往上泻，一个晚上3、4趟去放水。所以这些内容都要去把我们的肾大宝里面的气往上提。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动作，去外面去给它一定的能量，最重要的是什么？你要会吃。我今天给大家讲一个我们师门当中的宝贝，我师傅93岁的高龄他吃这个东西吃了将近有10年，现在上下楼包括他的牙齿各方面都很好，小草还有一些全是黑的。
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大家记好了，就2个字，叫做黄金。何为黄金？其实它有很多名字，比如说是鸡头果啊，比如说叫做九龙盘，这都是黄金的别称。天上天下有3大补，天上的第一个是太阳，晚上的叫月亮，这都是补的。第3大补是什么？就是这个鸡头果，它晒过了太阳，照过了月亮，那么9蒸9晒以后，它就叫做仙人余粮。孙思邈啊曾经讲过这么一句话，说这个鸡头果，也就是说我们的黄金，它其实原本之前啊，它不是说是一个宝物，但是你经过了太阳和月光反复照射以后，它纳入了天地之间的灵气，3蒸3晒，由土入肾，6蒸6晒，由黄变金，9蒸9晒，它就是纳入灵气的仙人余粮。那么从古代的一些大家当中啊，比如说葛洪、孙思邈、傅青主、陶弘景，这些名学大家都把它称之为叫仙人余粮。咱们现在的一些老寿星对这个鸡头果啊是喜爱的不得了。像我们吃黄金啊，大家一定要记住了，要选什么？就是九华山的黄金。黄金这个东西啊，古人说3天长力气，7天目如炬，21天大得其意，可度凶年，满月足以登顶。所以说一个黄金你要去吃的周期刚好是1个月。3天的时候啊，它就会有劲。为什么有劲啊？因为你肾大宝的力量开始往上走了。那么7天的时候目如炬，你的人啊没有劲的时候，包括弱的时候，你眼睛是很虚的。但是你的眼睛一有神，说明什么？说明你的精气神提起来了。21天大得其意，全方面都会有一个提升。咱们30天满月刚好登顶，所以你说这个东西的评价高不高？太高了，而且它来的特别的快。只不过是啊，这个鸡头果啊非常难得，九华山的鸡头果非常有名，我们要用的都是野生的鸡头果。那么这个果子在哪里找呢？这个黄金哪里买能买到好的呢？今天我把我们师门当中的这个黄金啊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实在是大费功夫才搞出来的9蒸9晒的黄金，都是古法工艺传承下来的。这个就是我们师门当中的黄金，用古法的工艺9蒸9晒做出来的。大家可以看上面啊，叫做九华禅针，用的是九华山野生的鸡头果。我们很多人没有看过黄金，它长什么样呢？我们把它撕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啊。黄金啊，它的颜色啊特别有意思，它是黑黢黢的，看到没有？颜色非常的黑，你看黑的都发亮。为什么会这样？其实呢，在黄金没有去蒸晒之前啊，它是非常大的，就像生姜一样。那么当我们蒸完晒完以后，连续9次照完了太阳，照月亮，然后慢慢之间，它把天地之间好的东西吸进去以后，它就会自然而然的黑的发亮，这就是黄金。这个黄金啊，怎么看它好不好呢？咱们去选择的时候一定要记住，它是上品，叫做仙人余粮。只要你的工艺对，3天你吃进去以后，你就知道什么叫做好东西。咱们去选黄金的时候，你看随便去咬啊，随便去咬，你会发现里面是黑的，咬任何地方里面都是黑黢黢的，颜色一模一样。现在有很多人啊拿这个染料去染，它染怎么染，它里面不可能是一模一样的。所以黄金好不好，一定要看是不是古法工艺做出来的。第二个，黄金一定要看口感。这咱们黄金啊，它吃到嘴巴里面以后啊，它是微微的带点甜。但是你如果说小糖糖在身啊，一样的不用担心，因为1天就10克，一点甜，一点苦，然后吃到嘴巴里面的口感非常好，非常好吃。这个东西就是好的黄金。我们很多朋友啊，他一开始啊不知道在哪买，直到我给他介绍了我们师门当中的黄金以后啊，他吃完了以后说，大伟这个东西还有吗？太好了，真的是不到10天他自己就能感觉得到。因为你自己有没有劲，你白天想不想睡觉，有没有精神，你自己是完全知道的。当我们的2个宝贝，我们2个充电站特别的稳定，持续往上升的时候，你会发现晚上的睡觉的时间变短了，但是你白天更加的有劲了，而且最主要的是身体啊强壮起来了。这个黄金一定要选好的黄金，但是黄金的价格一直非常的高啊！我们在外面去找，只要9蒸9晒的，据我了解的话，不低于3块钱1克，这个价格非常的贵的。我们1天就要吃10克，就我手里面拿着一些就是10克，咱们这个袋子里面装1个就是10克，就要30多。但是咱们今天我们给每个人
一个月的计划，我们让大家感受一下我们师门当中的黄金，就在下方的橱窗，你们点进去以后就知道这个价格多么的惊喜。我们直接给到大家6罐，一罐里面有5个，直接到手6罐，大家可以一起去吃起来。我们师门当中的黄金今天就分享到这儿了。所有的朋友们记住了，如果自己不足，你千万别拖，因为你要如果说拖到后面，一旦它油尽灯枯了，那么各种各样的问题它进来找你就会畅通无阻，你没有一个对外的东西抵挡他们呢。而且只要我们的肾大宝它的能力一下降，什么小草啊，包括耳朵呀，包括我们身上软啊，这些东西通通都会来找你。所以大家记好了，一定在下面自己去获取，好不好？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你是不是经常感觉心里面慌慌的，感觉到人啊特别的疲劳，特别的累？其实有这样的情况的人非常多，而且普遍在于40岁往上走的一些中老年人群。为什么咱们很多人会感觉到心里面慌慌的，甚至这个波形图啊都不是很好？其实核心的原因就是因为你的心大宝这个机器当中核心的发动机出了问题。我的师傅啊，今年92岁，可以说是吃啥啥香，睡觉也非常的好。他的心脏啊，专门找专家看过，就像70多岁一样。大家可以想一下啊，一个92岁的老人拥有如此强大的心脏，靠的是什么？用我师傅的话来说，全靠一种神仙小草。这个草呢，咱们放在后面去说。我先给大家讲一下几个方法，你们去检测一下自己的状态好不好？这几个方法啊，其实非常的好用。首先，你一定要记住，心脏啊，在5行当中属火，它就是一个强大的发动机。它每蹦跶一下，就像火山的入口一样，蹦跶一下，它就会推动着这个气啊，让我们的红色的水在我们里面去流动。所以，心脏不好的人呢，往往他不一定会首先体会在这儿出问题。首先，你会感觉到发冷，整个人啊会感觉到特别的怕冷。比如说别人夏天的时候穿一件短袖，你至少要穿2到3件。第二个就是说，心脏不好的人他会感觉到特别的累，容易疲乏，容易累，而且有的时候啊，他一累了以后啊，就会感觉到气啊特别的浅，喘不上来。第三个是什么呢？你要看你的嘴唇，唇上的颜色啊是会改变的，它就像个变色龙一样。往往我们这里它无力的时候，它就会发白；如果它这里憋得慌，一直很紧的话，这里就会发紫。最后一个也是最重要的，很多人都有，是什么呢？就是晚上睡不着觉。一到了晚上啊，翻来覆去的，就是睡不着，而且会感觉到特别的躁动，感觉整个人身上啊，就像无数蚂蚁在爬一样。这是由于你的心大宝的火苗太大，一直往上烧。有一个成语叫做心神不宁，心大宝的火苗一直往上烧，你就会感觉到躁动难安。晚上的时候不仅会睡得很浅，而且特别容易做梦。很多朋友一到晚上以后，特别是女性朋友，她那个出的汗啊，哗哗哗的往下出，出完以后就感觉到冷，冷完以后又感觉到热，它冷和热之间啊没有一个很好的平衡。还有很多朋友一到晚上就想喝水，嘴巴里面感觉特别的干。那么对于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做呢？我把我师傅啊用了几十年的方法分享给大家。这个方法啊非常的好用，它可以直接的进到我们的心大宝里面，把里面所有不好的东西通通给它平衡掉，而且它是一个高级的一个维修工，进去了以后能让它持续的充满活力，让它倒退回10年前的最好的状态。这是什么方法呢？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一种草，它的名字叫做回心草。云南当地人啊，把它称之为叫做回心返阳草。相传呢，这个草啊，在当地还有一个非常美好的传说。有一位阿娘，她在这里啊，早年出了问题，躺在床上整日啊是睡不着，夜不能寐，而且随着问题越来越深，她的心大宝这儿已经开始跳不动了。那么整个人啊就开始每天啊变得非常的乏力，唉声叹气，气息越来越弱。他的儿子非常孝顺，就过来啊去帮他找了很多有名的大夫，大夫过来一看，都是认为他已经没有办法救了，所以呢就让这个阿郎啊准备后事。阿郎不甘于此，他散尽家中钱财，就为了找一位高人来治好他娘。这个时候啊，他的孝心终于打动了一位高人。高人过来以后，给他指出明路：你要如果想救你的阿娘，就去找到一株草，它的名字啊就叫做回心草。这个回心草啊，它长在阴阳交汇的地方，在深山当中的最深处。你如果有勇气啊，迈过这九死一生的深山，你把这个回心草取回来，便能救你阿娘一命。这少年郎啊，他不惧危险啊，一往直前，终于采到了这个回心草，历尽千辛万苦以后，回来见水给他阿娘喝。
不过7日，他的阿娘颤颤巍巍的起来了。起来了以后呢，这个回心草和这个少年郎以及他的阿娘的故事就传放开了。因为街坊邻居都知道，他的阿娘早已是不可救治之人，但是却实实在在的站在他的面前，脸色越来越红润。这个少年郎是谁呢？咱们大家都知道，他的名字就是李时珍。这个少年郎从此以后走遍大江南北，就为了找出这些好的奇珍异草，写了《本草纲目》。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极为感人：回心草就是一种世间虽无后悔药，但人间却有回心草的一种植物。当地人把它称之为叫阎王一支笔，你就算被带走了，记录在名册上，也能把它名字划掉，把你请回阳间。这就是回心草的传说。我的师娘亲身的故事，78岁的时候我去照顾她就是这个地方不好。新大宝这每天都感觉到特别的累，整个人就感觉到天天的就提不上劲，上一个楼就感觉到身上没有劲。这个时候我就去照顾她的手往我手上一放，就像一个冰块一样，颜色是一会儿白的，一会儿紫的，而且整个人唉声叹气，晚上睡不着觉。我的师傅能量非常强大，他托人再托人，找到了这个回心草，不到3个月的时间，我的师娘开开心心的，每天都变得非常的好。所以呢，这个回心草我今天把它请到了我们的视频当中，非常的难得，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方法现在目前很少有人知道，因为这是我们师门当中我师傅自己去养我们新大宝的一个秘法。这就是回心草，它在深山当中采摘下来以后就是这样有的朋友说，这个深山当中采的为何在你手上还如此鲜艳呢？其实这个回心草它已经没有了，就是采下来以后它马上就干了。干的回心草长什么样？大家看我手上拿的就是我们师门当中的回心草。这个回心草呢是野生采摘，云南深处里面去采到的，从里面拿出几朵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样的。这种回心草它非常的稀少，当地有很多人专门采摘回心草为生，而且家家户户家里面都放一些，因为谁家里面遇到了这个上面的问题，绝对不是小问题，有了回心草就能帮你解决很多问题。它进入到我们的身体当中，直接奔着新大宝而去。进去了以后，不仅让里面焕然一新，很多里面小问题、小故障，包括大故障，它全都把你平掉，而且让它重新回到一个巅峰的状态。咱们这个回心草极为难得，我们师门当中往年都不多，今年找了一大片，终于找到了一个产满回心草的地方。这次收成非常好，所以在我们的视频当中给大家去分享。回心草的吃法很简单，从里面拿出几朵往水里一泡，泡出来以后就是这样，这就是泡出来的回心草。每天放5朵，配合一些大枣放1颗，加一点陈皮，你去喝，连续喝上1、2个月，你会发现慢慢整个人越来越不一样了，身上有劲了，有气了呀，它能动起来就有气了呀，有劲了，红润了，而且整个人看起来变得更加强壮。这个回心草大家都可以去喝一喝。然后呢，我们今天把这个回心草我们师门当中的就放在了我们的橱窗当中，这个价格也是给大家的一些诚意，因为我们已经视频分享了这么多好的内容，很少给大家分享一些这个带货的产品。今天我们师门当中的充满诚意，大家一起来薅羊毛。咱们99，一罐、2罐、3罐，3罐回心草，这个回心草1罐能喝1个月，我们3罐一共能喝3个月，刚好是1个周和期。所有的朋友们把回心草带回家，自己把它泡在开水当中，放5朵，加1个大枣，你去喝一段时间以后，你会回来感谢我。很多时候咱们都能够花小钱办大事的，大家去喝起来，让自己得到一个很好的帮助。好了，今天的视频咱们就分享到这了。我是大为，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大家好，我是大为。脾胃乃后天之本，气血生化之源。一个人如果脾胃不好，他的身体上面就会遇到很多样的问题来缠着他。脾胃不好的人，其实到了40岁往后走是越来越多。而且我知道很多的粉丝朋友们经常被脾胃不好的问题所缠着。今天呢，咱们就着脾胃给大家讲一节非常重要的一节课，让我们所有的家人朋友们把这个难点给它解决掉，关关难过关关过。所有的朋友们，脾胃不好的人一般是怎么看呢？首先第一件事你得看舌头。
舌头上面啊，如果出现了裂纹，这个裂纹啊非常的深，说明它已经常年的出现问题。这些问题就会导致，比如说讲话的时候有一种味儿，这个味儿怎么盖也盖不住，始终会存在，特别的难闻。有的人啊，这个地方啊特别的胀，吃个饭啊像上刑一样，这里总是鼓着一个大皮球，不断的往上打嗝。还有的人啊，他夜里面一睡着就往上反着这种酸，夜里面烧着心大宝啊都难受。这些都是我们的胃不和啊，胃不和则坐卧难安。第二个地方你看哪儿？脾大宝不开心的人，他往往出来的东西啊就会黏黏糊糊，很多人上完厕所回头一看都粘在马桶之上。而且呢，脾大宝不开心，还会有一种东西会出来，就是我们的万恶之源湿气。所以脾胃不开心，你会发现整个人各种问题都来找了。我的师傅啊，当时给我说，人啊就像树一样，我们的脾胃就像这个树的根。如果你说我把这个树啊给它剪断了，它没有根，这个树会怎么样？它就没有了。如果我把它的根给它剪掉一半，这个树还能发芽吗？还能这么好看吗？这个树枝还能这么强壮吗？都不可能。所以脾胃不好的人，你会发现它就像一个无根之草，到了后面慢慢的逐渐的枯萎，枯萎的速度会比别人快，更多的一些问题会来找他的麻烦。脾胃啊不仅仅是脾胃的事，更是我们四肢百骸的事。你的所有的气血都是由我们的食物所化，脾胃不好，你吃的东西再好，在里面也没有用。那么我们讲了这么多，应该怎么办呢？其实非常的简单，你只需要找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肚脐当中。肚脐就是一个口，它是一个窗户，古人称之为叫纳先天之气，先天之节地，后天之气摄，都是对于我们肚脐的形容。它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神阙。我们只需要把一些东西在家里面准备好，填塞进去以后，每天晚上给它这么填塞，坚持1个月的时间，你会发现脾胃上的问题统统没了。这个方法应该怎么做呢？它就是从古流传至今的肚脐贴。肚脐贴啊有3种东西啊，一个是艾绒，一个是桂圆，一个是花椒。咱们家里面准备艾绒1小撮，桂圆2到3颗，然后花椒6到7粒，把这3种东西放在研磨罐里面，把它研磨碎了，加入适当的蜂蜜，搓成一颗一颗的小丸子。这些小丸子直接填塞在我们的肚脐当中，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填塞，睡醒了以后把它扔掉即可。脚底有2个位置是我们的涌泉，这2个位置是生阳的通道，我们这个小丸子也可以贴在我们脚底的涌泉之上。肚脐为君，脚底2个涌泉为帅，君和臣在一起配合，就能让我们里面所有的水把它排掉，让我们的脾大宝、胃大宝通过肚脐这个窗口逐渐的强壮起来。很多朋友说啊，大伟你讲的这个方法我听过，他是南怀瑾老师分享的，没有错。这个方法其实流传到现在，很多人也因此受益了。但是很多人说，老师我没有时间做怎么办？我把我们师门当中自己做的肚脐贴拿出来给大家看。大家看，这就是我们师门当中的肚脐贴，已经帮很多人摆平了脾胃上面的一些困扰，而且有很多人通过咱们师门当中的肚脐贴，把身上的小水小寒全部慢慢的请出去了。这个肚脐贴不仅是我自己在用，我的姥姥也在用，她已经80多岁了，有的时候经常感觉这里啊难受，坐卧难安，吃东西啊咽不下去。用了咱这个肚脐贴以后啊，大概在3到4天，慢慢的出现了打嗝啊，或者感觉到出来的东西黏黏糊糊的，它就开始排，这是一种排他反应。到了5、6天以后，里面就像一个小太阳在这里烧着，很舒服。7、8天左右，很多问题慢慢就平掉了。这个肚脐贴，咱们从里面取出1颗，再加上咱们这个肚脐贴，它里面啊会有送上的贴纸，大家可以看一看，这个就是贴纸。咱们从里面啊把这个肚脐贴拿出来，拿出来1颗以后啊，非常简单，只要用它送上的这个小贴纸，把它直接贴在我们的肚脐上就可以了。每天晚上睡觉之前贴，睡醒了以后把它撕掉。为什么要夜间呢？因为我们在晚上的时候，我们身体的能量开始启动，这个里面的小窗口就会去抓取这个肚脐贴里面很有用的东西。咱们这个肚脐贴不是外面普通的肚脐贴，打开以后轻轻的一闻，里面的味道非常的正。为什么能做到这样？你要知道味道是骗不了人的。我们师门当中的每一种材料选用的都是原产地上好品质的材料，
多种材料综合之下才能凝聚成一颗小小的丸子。这个丸子实在是太好了，以至于你在市面上面去找，很难找到与我们师门当中相匹敌的产品，基本上是独一无二，一枝独秀。这个就是我们师门当中的肚脐贴，真真实实的帮助了很多人。你自己贴完大概6到7天，你就知道什么叫做肚脐当中存着小太阳的感觉，脚底上面踩着2座风火轮的感觉。这个肚脐贴每个人啊用起来以后啊，你会回来感谢我。我们这个肚脐贴呢，放在了这个橱窗当中，大家一定要记得去获取。大家一定要记得，脾胃的事啊，从来不是小事，千万不要想着去拖是解决不了问题的。但是只要方法用对了，你会发现这个问题想要把它平掉，非常的简单。好了，我是大为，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